嘉欣晒出同老公孩子一起去深澳别墅游玩的照片。据报道，李嘉欣2006年公开与富商许晋亨的恋情，不久后即结婚生子，将生活重心转往家庭。一日下午，李嘉欣晒照背景被认出是当年同老公举行婚礼的别墅，背景看似公园，其实是价值约 5.6 亿人民币的自家豪宅，引发网友惊呼。从李嘉欣上传的照片可以看到，一家人玩乐的地方可以欣赏海景，有着大片绿油油的草地，天气晴朗，她带着孩子坐在长椅上，另一张则是丈夫与儿子在玩遥控飞机，看起来十分悠闲惬意。李嘉欣夫将豪宅价值港币7亿元，约人民币 5.6 亿元，视野绝佳的临海建筑以及大片绿草地，看起来就像一座公园。夫妻俩2008年选择在此举办婚礼，让超级豪宅曝了光，引起网友讨论。他2011年生下儿子，随即隐退，专注于家庭生活。近期接受采访时表示，七岁的儿子开始上小学，而他成了孩子的伴读。有别于许多名人喜欢将小孩送到学风开放的国际学校，他选择让儿子念传统的学校，希望儿子能学会在严谨环境下成长，以免养成骄纵的个性。许家豪宅位于香港石澳，依山傍水，地形隐蔽。上世纪初时，许家买入这块山头，当时地价已经高达港币400万元，约人民币320万元，而现在这套别墅更是价值高达约5.6亿人民币，位居香港十大超级豪宅之首。